的生活两点一线，宵夜就到天亮变成早点，豆浆油条稀饭加上小笼包，已经从开心吃到了讨厌。不是我不爱你平淡，也不是整天回忆想天开，我只想能有一点不一样，让生活有惊喜才活得长。所以大家都想每天换花样，原料一样做出来却不一样，你吃你健康，我过我荒唐，啤酒炸鸡吃得才爽。